郎君当了一天差，累了吧？啊，没有，不累。你这什么时候学会？照猫画虎，手艺不精，让郎君见笑了。你这手法行云流水，还说手艺不精？净胡乱吹捧。明琴，明琴，你怎么知道我爱喝这个？咱们家柴米油盐都要省着用，怎么买这么贵的茶叶？论斤买是买不起了，所以我只买了1钱，泡不了几回。咱们家呢，不比从前了，甭管着我。家里确实比不上从前，待郎君待我不差分毫，我自然也不能亏待你。郎君请喝茶。